紫冰虾每个人都爱吃，但你们了解紫冰虾吗？网上被曝紫冰虾的虾头有重金属铬超标的问题，那么超标了，虾头还究竟能不能吃？本期视频咱们一起讨论讨论。Hello， 大家好，我是老郭。总有人说我拍的视频不实用，我跟你们讲我那些不实用的视频那都费老大功夫了，有很多的素材都能填补一些网络的空白。行了，这期呢咱不怎么用的了整体实用的，所以说紫冰虾。紫冰虾商品名北极甜虾或北极虾，中文正式名北方嫦娥虾。我们在市场上买到的都是这种在船上煮熟后熟冻过的。除了北方嫦娥虾，还有一种商品名称之为北极虾的蒙氏嫦娥虾，俗称大头虾、元宝虾。两种虾长得比较相近，差别比较明显的地方是蒙氏嫦娥虾身上具有条纹，煮熟后也可以观察到。由于此虾在市场上的地位竞争不过北方嫦娥虾，价格上会略低一些，这就导致一些商贩用蒙氏嫦娥虾当作北方嫦娥虾来售卖。但大家也不用过于担心，买错就买错了，两个虾的味道基本上差不多，都是纯野生的北方海水虾。好了，我们再说一下在日料中我们经常吃到的这种甜虾。很多人认为这种虾跟北方嫦娥虾是一种虾，其实是两种虾。刺身的这种甜虾叫北国赤虾，分布于日本和俄罗斯的一些海域。两种虾在形态上还是有一定的区别，北国赤虾额角更长，最主要的特征是它的第三节腹板背部长有一个很明显的刺突，而北方嫦娥虾的额角会略短一些，没有明显的刺突。过去曾把北国赤虾当作北方嫦娥虾的亚种来看，但现在通过研究发现，北国赤虾完全可以作为一个单独种。来，我们再了解一下紫冰虾。它的生命周期特别长，能活到7、8年。它属于雌性同体，年轻的时候都是雄性，个体特别小。当第一次与雌性交配的时候，便会发生奇迹，雄性的性腺就会慢慢的变成雌性的性腺，然后卵巢在头部上方形成，这个就叫头子虾。当卵子发育成熟后，就会将卵排到腹部进行抱卵孵化。这个时期的虾就叫做父子虾。那么为什么有的虾会有黑头的现象？它属于深海虾类，捕捞时产生的压差变化会使胃袋破裂，一些微溶物呢就会在头部散开，所以看着就黑，并不影响食用并不是说这个虾坏了。重点来了，网上现在被曝紫冰虾的头部重金属铬超标，而且不是1倍2倍有的是5倍的、7倍的，还有10倍以上的。首先呢，我们要说一下这个重金属是怎么来的。因为海水中就有天然的重金属的物质，虾吃了被重金属富集的食物，比如一些藻类浮游生物有机碎屑那么这些重金属呢就会被带入到体内，体内的这些重金属呢就会被转运到肝胰腺里面。肝胰腺本身就有解毒、代谢重金属物质的作用，代谢出来的有害物质，然后通过排泄器官出角腺排出体外。问题是这个虾生长年限太长了，7、8年，这么长的年头，肝胰腺肯定会富集一些多余的重金属元素，并不是整个虾头重金属超标，而是肝胰腺，就是我们常说的黄超标了，虾子和虾肉是没有超标的。有些人现在就担心了，那还有没有必要去买头子虾呀？我们在谈论重金属超标的同时要考虑一个摄入量的问题，不谈剂量，只谈毒性。我们国家对鱼类、甲壳类、双壳类这些水产品的重金属铬的限定标准是不一样的。你看为什么鱼只有0.1毫克每公斤，而双壳类也就是贝类高达2毫克？主要是不同食物的食用方法和健康风险不同。鱼是我们日常生活中主要的食用食物，所以在限量上呢就要苛刻一些。而甲壳类像这个虾、蟹、虾爬子这些海鲜呢，可能不经常吃，放宽一些，定为0.5毫克。贝类呢，可能每个人的摄入量更少，所以它放宽的更宽一些，2.0毫克。我说什么意思呢？紫冰虾的肝胰腺，就那么一点点，就即便是肝胰腺超标了5倍、10倍，你就算把这一盘子全造了，肝胰腺的摄入总量估计超不过半两。这点剂量，我觉得完全可以忽略。我问一下大家，大飞蟹每个人都爱吃吧？
尤其是蟹黄，就是干一线的部分。你们吃一个大飞蟹摄入各元素的量，远远要比这一盘子紫冰虾量大。我的观点是啥呢？只要你不是天天咔咔咔就是颗紫冰虾搂，就正常的一个月吃个几回，虽然重金属铬超标，但没有事儿，放心的吃。虾头中的干一线完全是可以吃的。还有，我建议大家多吃一些海藻，比如海带。海带中含有丰富的海藻胶，海藻胶能吸附人体中的重金属元素，有助于这些毒素物质快速的代谢掉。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儿啊，咱们下期见，拜拜。这就是众多美食博主必吃的网红海鲜红魔虾。听说这块黄色的东西吸上一口，满口留香。那么这坨黄色的东西到底是啥？真的可以生吃吗？今天咱们就深入的研究研究它。Hello， 大家好。应粉丝要求啊，咱们今天干一期每个人都爱吃的红魔虾。这玩意儿不便宜啊！我这一小盒是花了我300多块啊，一共是8只，还不是最大号的啊，是1斤装的。大家发现没？我这个旁边还有一盘红魔虾，这个是我花100多啊，一共是7只，但是不足斤，是280克。问题来了。这2盘虾都叫红魔虾，那么它俩到底有啥区别呢？其实它俩根本就是2种不同的东西。请听老郭慢慢给你道来，整活。其实红魔虾就是一个商品名，就和北极贝一个道理。它真正的名字叫长带四须虾，主要分布于伊比利亚半岛，流行于西班牙。很多人认为红魔虾都产自西班牙，这是个误区。这个虾在全球的分布还是挺广的，像澳大利亚、莫桑比克，包括中国的东海、台湾均有分布。说到长带四须虾，就不得不说另一种红魔虾，叫叶状拟须虾。这哥俩长得十分相似，看3处部位能区分出来。拿笔记好了，考试有可能会考啊。首先看额角，长带四须虾的额角上缘有3个大刺儿，而叶状拟须虾的是5个，枪头上还有几个倒刺。再看头胸甲两侧，四须虾光滑无刺儿，而拟须虾有1根尖刺。3看腿儿，一个腿长，而另一个腿短。红魔虾的公母区分，看这里，这块有个白色的东西，这是公虾在交配过程中释放的精夹，精夹是有粘性的，就粘在了此处。这说明红魔虾的纳精囊是封闭式的，而且母虾的第一对蛹足是分开的，而公虾的第一对蛹足是连在一起的。公虾的精夹和对虾一样，都藏在最后一排部足的基部，在这儿呢啊，你看。哎呦呦呦呦呦呦！好了，我们看一下红魔虾的内部结构。打开天灵盖，这有一层膜，这层膜就是它在下一次蜕壳时的那层壳。其实这层膜是很有营养的啊，是可以吃的。这是心脏，大寒之物不能吃。好了，重点来了，这就是很多人俗称的虾脑，也就是干一线。这个红色的部位不是，红色的部位是它的籽儿，就是卵巢。很多吃播的美食博主吸完一口都说有一种奶香味儿。那么这个奶香味儿是怎么来的？我们就得研究一下干一线。干一线的主要功能，除了分泌消化酶、营养合成、解毒、造血、免疫、生成蜕壳激素外，还有一个重要的功能，就是存储脂肪等营养元素。红魔虾为深海虾，在500至2000米的水下生活，食物的供应很少，所以为了适应环境，它的肝脏存储了大量的脂肪，以便不时之需。可以说就是一个大脂肪肝。奶香味就源自肝脏中的脂肪颗粒，是难得的美味。那么有人肯定会问，生吃会不会有寄生虫啊？里面的重金属含量会不会超标啊？首先我们知道啊，因为它是深海的虾啊，深海的水质是没问题的啊，所以说它很少会有寄生虫。再一个，虾本身是没有重金属的，对吧？含重金属一说是源自过去的时候啊，海水环境啊它受污染了啊，一些生物在受了污染的环境中生长，它肯定会有这个重金属的残留。但现在都什么年代了，早就绿水青山了。再一个，进口的生鲜国家那是需要检测的啊，你如果是重金属超标的话，那你是进不了关的。好了，完一会儿咱那个奢侈一下啊，咱对比一下，看看这2个虾的品质到底怎么样。先整个小蘸料，以蚝油为主，再加入1郫县酱油，香醋1大勺糖，灵魂辣根必须的，调匀，最后撒入蒜末、姜末、青红椒末、香菜末，搁楞匀即可。再摆个盘，小花、小叶、小橘子全上，最后再配朵大红花，剥壳试吃了啊！我觉得把这个盘摆立正正的啊，也是对我粉丝的一种尊重啊！以后我会坚持下去。
完了，咱们先尝一个啊，先来个刺身。先来个大的啊，这个是四须虾。来，扒一个啊。哎呀妈呀，先吸一下这个脑子。哎呦呦，都这么肥，都这么肥呀！把这个虾线挑出去。哎，哎妈，这虾线不要了。连皮整口吞啊！是。哎呀，真是一股奶香味啊！不愧为虾中之王啊！一点苦味也吃不出来啊，完全就是这种奶香的回甘，绝了！咱再来一个女婿虾啊！哎呦我去，都这么肥，看见没有？这。不行，这个跟那个比还是稍微差点啊。咱看个虾肉吧。这虾的品种它是不一样的。虾肉都是一样的，没有什么区别。完了，我这几个就是煮了一下啊，盐水煮了一下，咱们看一下熟的啊。熟的我就直接就吃肉了。哎呀，炸熟了。再一下。没啥感觉啊。赶不上基围虾好吃。做总结啊，因为这个虾毕竟是冻虾啊，盐水煮的话，我觉得赶不上活的基围虾口弹鲜嫩。但是你要做刺身的话，还给这个长带四须虾啊，这个虾品质还是杠杠的。好了，完了，这期咱就到这里啊，感谢大家的点赞关注，咱们下期再见，拜拜。大对虾每个人都爱吃，但你真的了解对虾吗？你会分辨正经的海水对虾吗？Hello， 大家好，很多粉丝私信我，让我做一期大虾的视频，今天终于上播了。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疑惑，就是每次买的虾做的虾味都不一样。巧了，我的哥们儿就养过虾，也做过水产生意。今天我一个视频给你深度分析和剖析咱们市场上最为常见的南美白对虾，让你们了解一下对虾的水究竟有多深。本期视频干货满满，建议转发给你们的亲朋好友。以后买虾的时候对比我的视频，你们将不再迷茫。南美白对虾学名凡达宾对虾，是我国80年代末引进的一个品种。在说它之前，我们就得先了解一下和南美白对虾长得极为相似的我国自有品种中国对虾，学名东方对虾。南方的朋友可能叫大明虾。对虾一词就是因此虾得名。过去的时候都是一对一对的为单位进行售卖，所以老百姓都叫为对虾。我们看一下，这只就是我哥们在岛上偶然打到的一只活体野生东方对虾大虾母。90年代前，我国养殖的都是这种虾，而且是纯海水养殖，味道极其鲜美。但是这种虾抗病能力差，一死就是一窝，养殖户的心态都干懵了。直到南美白对虾的出现，又重燃了他们的养殖信心。南美白对虾具有光盐性、光温性，可在海水、咸淡水和淡水中生活，加之它们的生存水温为6到40度，现在已经是全球主要的养殖品种。我们看一下两个虾的具体区别。中国对虾的头胸部宽大长，额角细长，平直前伸。注意看，它的额角下缘有3个齿，而南美对虾的额角下缘是2个齿，并且头胸部和额角都比较短。
还有一个特征能够明显的区分出来，就是看它的纳精囊。中国对虾的纳精囊是封闭式的，在第4、第5部足之间，这个位置由2片壳板组成，中间有一个开口。母虾在性腺没有成熟前，会提前进行交配，这时公虾会将精夹注入到母虾的纳精囊里，4个月后母虾才会产卵。同时纳精囊开闸，释放精夹里的精汁，公虾的精夹就藏在最后一排部足基部，成熟时会变成白色。来，这就是对虾的精夹，精子就藏在里面。有多少人是第一次见到对虾精夹的？出来打卡，我看看有多少人。南美白对虾也有纳精囊，但是是开放式的，没有壳板，没有开口。不同于中国对虾，南美白对虾不需要提前交配，母虾成熟时，公虾会将母虾抱住，释放精夹，将精夹贴在纳精囊这个位置。大家不要担心不会掉下来，新鲜的精夹是很有粘性的。我怎么感觉又讲了一堆无用的知识呢？大家觉得有用吗？反正是知识都是有用的啊。来，咱们继续讲区分方法。还有一个区分大虾公母的标志，就是看这里，公虾的第一对蛹足的玻璃盖这块长了一对小的附枝，看见没？这不是加油枪啊，这是它的交接器，加油枪在这儿呢啊，这是加油枪。母虾没有。对虾死后的形态就更好区分了。中国对虾死后身体发黄，蛹足和尾部发红；南美对虾死后身体呈白青色，蛹足和尾部为白色。这里我要重点讲一下南美白对虾。虽然南美白对虾是海虾，但是现在的淡水养殖技术已经成型了，从虾苗的时候就开始进行淡化胁迫。你们买到的虾未必是海水养殖的，那么如何区分呢？海水虾的颜色发青，壳厚，虾身扁长，吃起来口感 Q 弹鲜甜，而淡水养殖的颜色发白，壳软，身体偏胖。如果是池塘养殖的，吃起来的口感面兜兜的，发柴，会有一点的离腥味。如果你还分不出来，我教你一招，你把虾鳃上的水你挤点舔一下，如果啥味没有，那就是淡水虾。重点来了，如何挑选一款正经的南美对虾呢？看2点。1看颜色，2看冷冻方式。我所展示的是3款白虾，颜色越深的越好，说明虾青素的含量高，煮出来的颜色通红的。但是这种虾市场上较少，大部分都是从泰国进口的，称之为泰虾。其次就是这种青色的，市场上最为常见，像这种白不刺啦的几乎就是淡水虾。虾的冷冻方式有3种，分别是气冻、水冻和盐冻。气冻无冰衣无碎冰，虾和虾之间是连在一块的。有一种气冻里面会含有碎冰，这碎冰是哪来的？那就是奸商为了增加毛重故意加上去的。水冻就是这种带冰坨子的，这种虾是比较普遍的，缺点就是黄化起来比较费劲。我要重点说一下盐冻，盐冻一般都是进口虾采用的一种技术，在冷冻之前会喷淋一种卤水，卤水就是高浓度的盐水，然后再进行冷冻。盐冻虾的表面泛白，带有白色盐晶，虾与虾之间是分散的，煮熟后不缩水，形态好，颜色好，鲜度好，口感好，而且自带鲜味。然后咱们再说一下这个包装。很多人不明白包装上这个3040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啊，我给大家讲一下。3040就是每1000克虾它所含的虾的个数就是30到40个啊。如果是20-30，就是每1000克里面有20个到30个，数字越小证明虾越大，如果数字越大就证明虾越小。那么这么一盒能装几斤虾呢？一般都是4斤装的。大家注意，学问都在这个装这儿呢。4斤装的并不意味着就是4斤虾，盐冻和气冻的都在1.8公斤左右，如果是水冻的就在1.4公斤左右。所以大家在买盒装虾的时候一定要问净重多少，以免上当。还有虾的包装颜色，除了中国、伊朗、沙特的包装是白色的以外，大部分进口虾的包装都是这种彩盒包装的。进口虾以厄瓜多尔、泰国、伊朗、沙特的品质更为好一些，因为他们的淡水养殖远比海水养殖的成本要高，所以你们买到的几乎都是海水虾。重点来了，如何选择新鲜的虾？我们在市场上所看到的都是这种缓化好的虾，其实都是这种盒装缓化的。除了活虾，我划分了4个等级。第1等级，壳亮、青头、无断须，眼珠子直愣愣的，这是活冻虾第一次缓化好的，口感和活虾没多大区别。
第二等级，如果发现了虾头部分有一半面积出现了红头现象，脖梗子这块开始松动了，说明第一天没卖出去，进行了2次缓动。有很多人专挑这种红头虾，以为这是虾的黄，其实这是一个错误的认知。这不是黄，这是虾的肝胰腺。常温状态下，肝脏中的甘油会分离出来，甘油是红色的，所以虾头显现的就是红色。这个鲜度吃起来也没问题。第三等级，虾头部分已经大面积红了，而且脖梗子已经完全脱节。这种虾煮完之后，虾头是空的，你就只能吃到虾肉了。第4等级，那就是全身变色，虾身已经开始发红了，这种虾已经开始腐败了，不能吃。有的虾会出现一种情况，就是虾身没有变红，但是壳和胸部这个位置发黑了，这种虾没有事儿。虾壳变黑主要是因为虾体内的多酚氧化酶使酪氨酸产生黑色素，对虾肉没有影响，是可以吃的。还有一点，我们在市场上为什么买不到带籽儿的养殖大虾母？那是因为虾的养殖周期只有90至110天，对虾在长到11厘米以后，生长速度就会缓慢，再继续养的话，饲料成本增加，那就赔了。而且母虾在110天之前，性腺没有发育成熟，是不会有籽儿的。即便养到上籽儿，母虾甩完籽儿很容易死亡，这就是为什么看不到大虾膜的原因。如果你能买得到带籽儿的，那基本上都是野生虾。这个视频呢，做了3天3夜，老想着怎么能让你们学得通俗易懂，思来想去，只有28个字。你们关心的这几个老小现在都挺好的啊，大家放心，小头摇的非常的开心。好了，完了，这期咱们就到这里啊，咱们下期再见，拜拜。